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卷三第149首诗，贼平后送人北归，司空曙。贼平后送人北归，司空曙。西路晚风南去，西迁东北还。他乡新别花，旧歌见青山。晓我歌赞泪，欢声笑歌关。寒天一水愁，凄凄盼秋岸。晚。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